有一天呢，牙签 A 在跟牙签 B 聊天，他们在等公车。对。那忽然有一只刺猬就很快速的跑过去，然后 A 就跟 B 说：“看，我的公车过了。”很好笑吗？为什么？很好笑。他们觉得蛮好笑。牙签啊，刺猬上面都是刺啊，牙签它就是它的公车，那不是刺，那都是牙签。好消息，好消息！最近收到了一台24年式，全台唯一目前的390 Recharge T8U，全原厂保养，原版件。我们有安装 Volvo 原厂的前后行车记录器，那这个是新款的哦。新车377.6万，现在跑8000，只要285.8，现省几乎100万的价差啊，这可以做很多事。我客人有跟我分享，他大概住内湖到中永和，都算是很塞的距离嘛。他说他平均的油耗用起来可以20几耶，这种大车跟 Artis 有一样的油耗，赞。